陆总，先把药吃了吧。不吃了。你也不能总不吃药啊。哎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太太，陆总这胃痛都成老毛病了，也不吃药，想想就心疼啊。我知道了，徐伯。 请进。专门给你熬的大枣莲子粥，超级养胃的，来，喝一点吧。我就是老毛病而已，一会儿就好了。你就喝一口吧。喝可以，但是我想明确一下，你这是表妹对表哥关心，还是妻子对丈夫的关爱呢？ 喝粥好像个名分啊！当然，我是觉得你是为了陪我，所以才胃疼的。我很过意不去，你就当是老同学之间的友谊吧。嗯，来，喝一点吧。怎么样？好喝吗？不好喝啊！不可能啊！尝尝。嗯，哦，太好了，好了，哦哦哦哦！笨死了！哎，等一下再喝。 来，把舌头伸出来。你看什么看啊？赶紧喷啊！那我喷了，准备好了吗？会有点疼哦。那你轻点啊。 你放开我！哦，我有好痛，你不要动。啊！陆伯言，你没事吧？要不要送你去医院？不用了。哎呀，你给我起来！你这样我怎么送你去医院？陆伯言，徐博，哎，徐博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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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赶紧送陆伯言去医院。啊！他胃又疼了，快点。 哦，哎，喂，啊，什么跳广场舞啊？哦，好，哎，徐博，你怎么走了？哎，等着我，徐博，等着我啊，哎，徐博。